浙江简称浙，省会杭州。浙江位于长江三角洲地区，中国东南沿海境内最大的河流钱塘江，因江流曲折称之江，又称浙江，省以江名。浙江省总面积 10.55 万平方千米，常住人口为6540万人，生产总值为73516亿元。浙江地处亚热带季风气候区，境内降水充沛，浙江是中国降水较丰富的地区之一。浙江省树种资源丰富，素有东南植物宝库之称，浙江省素有鱼米之乡之称，大米、茶叶、蚕丝、柑橘、竹品、水产品在中国占重要地位。浙江是中国高产综合性农业区，浙江是中国的渔业大省，渔业由传统生产型过渡到捕捞、养殖、加工一体化，海洋捕捞量居中国之首。今天就给大家介绍一下浙江被中央看好的非常有潜力的三个城市，未来发展潜力巨大，其中有你的家乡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地球小知识，喜欢本期视频的话可以长按点赞三秒支持我一下。首先第一个城市是温州，温州是国家历史文化名城，素有东南山水甲天下之美誉。温州古为欧地，也称东欧，公元323年建郡，为永嘉郡。温州至今已有2000余年的建城历史。温州是中国民营经济发展的先发地区与改革开放的前沿阵地，在改革开放初期以南有吴川，北有温州享誉全国。温州也是我国14个首批沿海开放城市之一。温州是东南沿海重要的商贸城市和区域中心城市，截至2021年，全市下辖4个市辖区、5个县，代管3个县级市，陆地面积12110平方公里，海域面积8649平方公里，常住人口957.2903万人，地区生产总值7585亿元。温州地处中国华东地区，浙江东南部，瓯江下游南岸。温州是中国数学家的摇篮，中国南戏的故乡，中国海鲜鸡蛋之乡，温州还是中国鞋都。温州人被国人称之为东方犹太人。然后就是宁波，宁波是国家历史文化名城，宁波是国务院批复确定的中国东南沿海重要的港口城市，长江三角洲南翼经济中心。截至2019年，全市下辖6个区、2个县，代管2个县级市，全市陆域总面积9816平方公里，海域总面积为8355.8平方公里。截至2021年末，宁波市常住人口为954.4万人，实现地区生产总值14594.9亿元。宁波地处中国华东地区，东南沿海，大陆海岸线中段，长江三角洲南翼，东有舟山群岛为天然屏障，属于典型的江南水乡兼海港城市。宁波是中国大运河南端出海口，海上丝绸之路东方始发港。宁波舟山港年货物吞吐量位居全球第一，集装箱量位居世界前三，是一个集内河港、河口港和海港于一体的多功能综合性的现代化深水大港。最后再来看看杭州，杭州地处中国华东地区，钱塘江下游，东南沿海，浙江北部，京杭大运河南端。杭州人文古迹众多，西湖及其周边有大量的自然及人文景观遗迹，具代表性的有西湖文化、良渚文化、丝绸文化、茶文化。杭州是华夏文明的发祥地，是首批国家历史文化名城。杭州以东南名郡著称于世，距今5000多年前的良渚文化被称为中华文明的曙光。杭州自秦朝设县制以来已有2200多年历史，曾是吴越国和南宋的都城。杭州总面积16850平方千米，常住人口为1220.4万人，实现地区生产总值18109亿元。杭州因风景秀丽，素有人间天堂的美誉。杭州得益于京杭大运河和通商口岸的便利，以及自身发达的丝绸和粮食产业，历史上曾是重要的商业集散中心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你对于这三个城市还有什么不同的看法吗？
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